如果你也开始思考，除了现在这一份收入，是不是该为自己和家人多准备一个未来的选择呢？我也是因为一次和家人的旅行，才真正开始认真想这件事情。那一刻我才明白，有工作不一定代表有选择。所以我开始了解这个结合 AI、社交媒体和自动化系统的线上事业方向。我是美丽莎，现在生活在海外，和很多女性一样，我也一边全职工作，一边照顾家庭。我以前一直认为，有工作、有家庭、有责任就是稳定。直到有一次和家人旅行，我才真正明白，原来很多时候不是我们不想陪伴家人，而是我们没有太多选择。那原本应该是一段可以好好陪伴家人的时间，可是旅行到一半，工作上的事情突然出现，有些事情必须我亲自处理，最后我不得不提前离开。孩子和家人当时看着我的眼神，我到现在还记得。那一刻之后，我开始重新思考自己的收入方式，因为每天都很努力，却还是觉得时间不够用，也不敢轻易停下来。孩子的教育、父母的照顾，还有未来更长的退休生活，也让我开始认真思考，只靠一种收入方式真的足够稳定吗？是不是应该提前为自己和家人多准备一个选择？后来我发现，我真正需要的也许不再是多一份继续消耗时间的工作，而是一种可以让我不再完全被固定时间和地点限制的方式。也是在寻找答案的过程中，我接触到一种结合 AI 自动化工具、社交媒体推广和线上系统流程的网络事业。它不是电商卖货，不是投资理财，也不是让你变成网红。真正吸引我的是，它不只是给你一个想法，而是已经有一套完整的线上系统。从个人网站、自动化流程到客户跟进、培训课程，还有导师支持，都有很清晰的路径。我要做的就是学习如何使用这些系统，借助 AI 和社交媒体，让真正感兴趣的人一步一步了解，使普通人也可以用更有结构的方式慢慢建立自己的线上事业。我确信未来的选择不一定只靠更忙、更累来换取，不只是被动应对，而是有能力主动选择。和家人在一起的时间应该真正属于我们，而不是随时被工作打断。很多时候，新的选择不一定要从很大的改变开始。就像我当初接触到这个事业时，也是一边了解一边判断，一边慢慢看清这个方向。后来我发现，一部手机、一台电脑，加上愿意学习和行动的心，就可以先从了解开始。如果你也在海外生活，一边工作一边照顾家庭，也开始思考是不是该为自己和家人多准备一个选择，是不是该为人生接下来的阶段提前多做一份从容的准备，你可以点击下方了解更多信息。先了解清楚，再判断要不要继续往前走。如果这也是你正在寻找的方向，期待在这条学习和成长的路上与你同行。